第一关，迷失的交叉路口。一开始，同学们进入到齿轮的游戏世界中，一定要很清楚的知道每种齿轮的性质，才能在各个交叉路口中选择正确的道路，继续勇闯下一关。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第一个路口，齿轮的用途。在第二个路口，齿轮的种类。那接下来我们会会为你做详细的介绍。第一个部分，齿轮的用途。第一个用途是传达动力，像是我们的汽机车，还有我们的工具机，或是我们的搅拌器等等，都是利用我们齿轮来传达动力。第二个用途，改变运动方向，像是外接正齿轮传动时，它两轮的转向会相反，那内接正齿轮则是两轮转向会相同。第三个用途，改变旋转速度，例如两正齿轮传动时齿数较多的转速比较慢。那接下来给同学们看一段影片。古代的水车也是利用我们齿轮来传达动力。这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最常见的钟摆，它也是利用齿轮的构造来传达它的动力的。接下来这个是两啮合齿轮的模型。最后一个是我们汽车的变速器。好，那同学们在看完影片当中，应该对齿轮的用途非常了解了吧？那了解之后，我们继续往下一个路口做前进。第一个我们要介绍是齿轮的种类。那第一个种类是连接相交轴之齿轮，又称为斜闪齿轮系。那斜闪齿轮系又可以细分为下列三个。第一个，冠状齿轮。先给同学们看一段动画。当一对斜齿轮其中一轮之顶角为180度的时候，它则会呈一平盘状似皇冠，其上之齿轮均向内倾斜，所以它又称为冠状齿轮。那这两轴相交会大于90度，所以它可用于传达两轴相交大于90度以上之动力。再来第二个，波线斜齿轮。一样给同学们看一个动画。那它的齿形为曲线的斜齿轮。那由于它的齿层的面积较大，所以它的强度跟寿命都会提高。相对的，它的噪音会比较小，传动效率会较佳。唯一的缺点是制造上比较困难。但它适用于高速及重负荷之传动，常用于汽车、卡车、船舶等减速装置中哦。第三个是我们的直齿斜齿轮，它又称为平斜齿轮，齿形呈直线，并全部朝向圆锥顶点，其轴线相较成90度为最常用的，但它亦可交成任意角度。在直交的两轴间，若使用一对齿数相同的直齿斜齿轮做转速1:1的传动时，又称为斜方齿轮或是等比伞形齿轮。再来第二个部分，连接两平行轴之齿轮，又称为正齿轮系。首先我们先来介绍外齿轮，一样给同学们看一个动画。那外齿轮为最普通之齿轮，用途最广。
两齿轮的轮齿在外缘互相啮合，用于一般的动力传达。第二个，内齿轮。齿轮的内缘与小齿轮互相啮合，大者称为内齿轮，又称为环形齿轮，那小者称为小齿轮，它用于高减速比之行星齿轮系。接下来第三个，螺旋齿轮，它又称为正扭齿轮，其轮齿不与轴平行，而在一螺旋线上，且两相互啮合之齿轮，其螺旋角会相同，但是它的螺旋方向会相反。它的优点是传达动力大，其啮合动作是渐进传递，较平滑安静，故噪音较小。那缺点是制造困难，无互换性，需成对制造。那螺旋角越大，它的轴向推力也会越大，一般约为15度到25度较佳，用于一般传动装置跟汽车减速机等等。接下来第四个，人字齿轮，它又称为双螺旋齿轮，相当于两个螺旋齿轮，一个左旋一个右旋所合成的。它的优点是传达动力时会圆滑，噪音较小，无轴向推力。接下来第五个，针齿轮，它的齿腹为半圆形，它的齿面为摆线，其中一个齿轮的轮齿都是由圆针或销所取代，一般都用于仪器上。最后一个，齿条与小齿轮，这个是齿轮，这个是齿条。齿轮与小齿轮用于改变旋转运动为直线运动，或是改变直线运动为旋转运动之机构。它广泛使用在印刷机械、工作机械及机器人等的自动装置跟搬运机械上面。第三个部分，连接不平行且不相交两轴之齿轮，又称为 Y 齿轮系。首先先来介绍双曲面齿轮，给大家看一个影片。它又称为 Y 斜齿轮，大齿轮的轮齿呈斜直形，不像直齿斜齿轮收敛于一点，运动时在齿面竖线及垂直方向会产生某种程度的滑行，常用于纺织机械中。接下来第二个棘齿轮，一样给同学们看一个小影片。它是由双曲面齿轮改进而来，用圆锥面取代双曲面，以减少制造上的困难，且传动时有较多齿数接触，所以平稳安静。它常用于汽车或大客车的后。第三个交叉螺旋齿轮，先给同学们看一段影片。它又称为螺轮，外形与螺旋齿轮相似，但两轮呈点接触，所以易因磨损而造成晃动，不适合传达大的动力，所以常用于汽车的驱动装置及自动机械等复杂回转的运动上面。最后一个涡杆与涡轮，它是涡杆，它是涡轮。那它们常用于减速机之传动机构中，能传达一组不相交而互成直角且有高速比之两轴的动力，两轴在空间呈正交。那一样有它的转速比的公式。转速比怎么算呢？就是我们的涡杆转速除以涡轮转速会等于我们的涡轮齿数除以涡杆涡轮线数。那想必考试一定会考计算题，所以我们来一个例题给大家做示范。范例一，
应用3线涡杆与1/30齿之涡轮相啮合。若欲使涡轮每分钟回转10转，则涡杆每分钟之回转数为若干。首先，我们由题目可以知道，涡杆线数为3，涡轮齿数为30齿，涡轮转速为每分钟10转。那代入我们的公式，再复习一遍我们的转速比的公式是：涡杆转速除以涡轮转速会等于涡轮齿数除以涡杆螺纹线数。一开始，涡杆每分钟之回转为若干，我们假设为 n， 那除以我们的涡轮转速是10，那会等于我们的涡轮齿数30齿除以我们的涡杆螺纹线数3，就可以求得我们的涡杆每分钟的转速。所以计算过后会等于100，那由题目就可以知道说涡杆每分钟是回转100转。那接下来练习完我们的范例之后，我们接下来就来一个牛刀小试的部分。第一题，下列何者不是齿轮的功用 ？A. 传达动力 B. 改变运动方向 C. 做功 D. 改变旋转速度。给同学们几分钟的时间作答。好，我们来公布我们的解答。答案是 C， 做功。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齿轮的功用有下列3点：第一个，传达动力；第二个，改变运动方向；第三个，改变旋转速度。所以我们的做功不是我们齿轮的功用哦。接下来第二题，两轴相交的传动应采用何种齿轮 ？A. 正齿轮 B. 人字齿轮 C. 极齿轮 D. 斜齿轮。一样给同学们几分钟的时间作答。好，我们一样公布正确解答，是我们的 D 斜齿轮。为什么呢？因为连接两相交轴之齿轮属于我们的斜齿轮系，那人字齿轮是属于我们连接两平行轴之齿轮，那极齿轮是属于我们连接不平行且不相交两轴之齿轮，所以答案是我们的 D 斜齿轮。计算题，双线涡杆与1/30齿之涡轮相啮合，涡杆结缘直径10公分，涡轮结缘直径60公分。欲使涡轮每分钟转3转，则涡杆转速为每分钟多少转呢？这题给同学们5分钟的时间作答。好，我们来公布我们的正确解答。答案是 A， 每分钟45转。怎么算呢？一开始一样，让同学们再复习一遍我们转速比的公式，是我们的涡杆转速除以涡轮转速会等于涡轮齿数除以我们的涡杆螺纹线数。一开始涡杆转速每分钟多少转是我们的未知数，我们假设为 n， 然后除以我们的涡轮转速，因为由题目可以知道我们的涡轮每分钟是转3转，所以是除以3，会等于我们的涡轮齿数是30齿除以我们的涡杆螺纹线数，因为它是双线涡杆，所以是2。那经过计算之后可以求得 n 杆是我们的每分钟45转，那 n 杆就是我们的涡杆转速，所以答案就是我们的 A 45。好，那各位同学经过我们上述所讲解的内容，应该对第一关迷失的交叉路口非常了解吧？那想必同学们应该都很清楚的了解，知道要选择哪一关了吗？那接下来我们继续探讨我们的第二关。